大的。啊。哇，呜，好吃嗯。吗？我们今天来做我们在 Costco 买回来的新鲜的蛤蜊，九蒸蛤蜊，它真的还是活着的耶！你看，你看它还是活着的。我昨天晚上把它放到盐水里，然后它现在还在吐沙，真的是活的耶！它那个一包里面，我昨天打开的时候吓一跳，有两大袋的蛤蜊，每一个都这么多，哦，好夸张哦！这样早上记得才300多块而已，嗯。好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我们的，在 Costco 买的这个鲑鱼卵，就今天做两道菜，一个是九蒸蛤蜊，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干贝塔佐鲑鱼卵。OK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先把我们的九蒸蛤蜊的部分先处理好，我们先把它放到我们的另外一个居盒里面去，把它弄好，一颗一颗，大概抓几颗就好，应该吐的差不多了。没错，大家好。哎呦，这个已经破掉大了，家好。这个不行。这颗也破掉了耶，它会有被压迫的耶。啊，应该在收真空的时候，它就破掉了，所以你根本就不知道哪些会破掉。把它放好。这样可以，那可以再多一颗。好，嗯，重点是把它铺平在这个盒子里面，然后呢，把它冲起来。为什么需要柠檬？那等一下再跟大家说为什么需要柠檬。好，来，这里把它铺平以后呢，我们是九蒸蛤蜊嘛，所以我们要加米酒淋上去，淋2大匙。然后呢，再把我们的酱油就很简单，还有一个小宝贝进来喽，还有小宝贝进来喽，来。酱油淋上去，好，OK。妈咪救一下弟弟，弟弟想要看到大家。弟弟想要看到大家，但是太矮了，他看不到大家。在这边看得到吗？看得到我们的小宝贝吗？Hello！怎么那么可爱？那这样子看得到吗？好，OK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把我们这个蛤蜊跟我们的酱油这样弄进来，这样子就好了，就可以去微波。2分半，这样这个就好了。那我们把这个也用一下，大家一起。一样哦，这个一样是加酒。其实这种蛤蜊啊，煮汤给小朋友喝，他们应该会很喜欢。但他们如果单吃那个蛤蜊肉，他们咬不动。所以其实，小文，你好奇哦。来，还没煮不能吃。看看他就好像想看看里面有什么啦，嗯，为什么需要咸？啊，要不然你等下的蛤蜊出来就不咸了。我需要钱。啊，钱哦，这边怎么会有钱？我也不知道哎。我不知道什么地方会有钱哎。好，来，钱。我们再加一点味淋哦，让它更去一点腥味。味淋看到了就把它敲下，掉了。来，小宝贝，来，小心。我变矮了。好，小心，我拿一下汤匙啊。好，OK。安慰不起的灯。OK。好了。走，那我们就去把它微波我们就是想待在这里。你们就想待在这里，好，那你们在那边等我哈。我去微波这个啊，你们不要乱捣蛋哦，不可以乱碰哦。这个是好，鲑鱼那我们来卵。微波我们的，对。那不可能拿，微波我们的九蒸蛤蜊，然后再去处理我们的干贝塔。噔噔，好，确定它铺平了以后，就把它放进去。好了，这时候你会想说，哎，如果家里有多一台微波炉多好啊！就可以一起用了，一起放进这个火的里面。哎，不可以，弟弟放的。不可以，这样妈妈下次要煮菜不知道就会烧起来了。那是弟弟放的，不可以这样，这样太危险了。在这个洞，好，来，在这个洞。
是叫爸爸处理。我是弟弟。好，那就叫爸爸处理。这是我们那天买的杏鲍菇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做我们的鲑鱼软干贝塔。那就是这个鲑鱼软的部分。你看，它这里面真的是很漂亮、很漂亮的一颗一颗的鲑鱼软哎。然后这边真的是感觉应该就很好吃。我们把它打开来，先处理它。嘴巴遮。不可以这样，不可以没有遮，没礼貌。如果人家在煮菜怎么办？所以这样就很没礼貌。爹爹，请你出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样一直咳嗽，就要出去了，不能待在厨房。你带弟弟出去可以吗？那你就不要咳。都要吃哦。对。是软嘞。那个软的部分呢，我们先把它泡盐水。嗯，要把这个泡盐水。没有，要弄生水。我们准备一个饮用水，然后呢，把我们要然后加点盐，让它泡盐水。好，要搅拌。不用搅拌，然后看我们吃多少鲑鱼软，把它先泡着。我也想挖，不要不要，你这样会掉。你要试试看，用来我这次就改吗？看我用就好。如果你叫我帮忙的，我再帮忙。好，好，把它泡下去。要吃多少用多少就好了。嗯，应该这样子差不多了，再多一点好了。爸爸太爱吃了，我们来做鲑鱼软冻饭好了。好了，那接下来把它收起来，然后再来处理它。嗯，然后这个就先泡着备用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干贝，我们的主角北海道干贝，然后把它冲一冲，洗一下，洗一下就可以了。哇，妈咪，你看盐水。对啊，哇，怎么变白色了？对啊，泡下去它变白色的。对啊，我想洗掉。玩具的爸爸，今天把弟弟带出去。好，吸一吸，然后放在这上，放在我们这个盘子上备用。好，然后呢，我还要再切几片，就一两片、两片的这个杏鲍菇就好了。为什么要杏鲍菇呢？因为我想象中的干贝塔是一层干贝，中间夹一个杏鲍菇，然后再一层干贝，然后呢，上面就会淋上那个我们的那个鲑鱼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来做。哎，那我也可以先底层先再一层杏鲍菇啊，所以我们切四片杏鲍菇好了。妈咪，请我们进去。等一下，你要先去吃药，孙小米，你先去吃药，要吃好再进来。所以我们就这样子一片啊，怎么切啊？哎呀，想切大片一点的。来切呢。切大片一点的，不要感觉在冰箱，冰箱的侧门。好，这个好像切得太厚，切得乱七八糟的。薄度的话，应该以这两片再加这一片，那这个把它修饰一下好了，还是这一片呢？好吧，就这四片吧，我们就拿这四片来做它的底。OK， 好，就先这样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要去用小红煎锅咯，因为我想要刚刚这个干贝是用煎锅煎，而不是用那个聚合蒸，我想要它煎的有点焦焦的这样子。那我们来用小红煎锅。哦，我们第一个九珍蛤蜊好咯。那我们现在先把它拿出来。哇，好香哦，好像是蛤蜊味。嗯，有那个酒跟蛤蜊混在一起的味道。然后一样呢，我们先把我们的小红锅，这个就要喷点油了，因为我们的干贝是没有那个油的，所以把它喷点油。喷点油，那盘子上有一点点的油，然后我们去微波一分钟。以后呢，再把我们的干贝放下去煎，各煎一分钟。有水。妈咪，看我们做的。好，
那我们来看我们的九珍蛤蜊，这只是第一盒哦。然后我们再看第二盒，看第二盒。开始接不集合，别急一下哦。如果有空间可以一起煎，3、4，好，先把它放在这边。那杏鲍菇呢？哇，只能放一片，先两片好了，一片，好，两片，看来今天还是只能用两片。铺在旁边啊，我会不会太那个？利用空间。好，那这时候把它放下去。你看、把我们的干贝跟杏鲍菇，噔噔，然后把它放进去，然后一分钟。OK。那我们这时候去把我们的鲑鱼卵弄好。啊，还有一个柠檬要切，差点忘记了。我们刚刚是泡盐水的鲑鱼卵，用筛子把它筛起来。把它切一下哈，切个4片。好，我们先把干贝换面以后，我们再来做我们的酱。好香的柠檬味，好爱那个柠檬味。然后我刚刚一直觉得好像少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的要淋在那个上面的酱汁没有用，可是光食材就觉得应该很好吃了。我来看一下哦，1、2、3，呜，滋滋的声音。好香哦！要拿圆形的东西，这边在翻面，哇，翻面，好，那杏鲍菇嘞？杏鲍菇翻面，哦，杏鲍菇也熟咯。哎，对耶，我在白吃什么？忽然想到，我们家有一个料理桌。哎呦，为什么要在这么刻苦的地方做？这边就有材质啊，笨蛋！好 ，OK， 好了，翻面好了，再把它进去一分钟，好吗？不常用这个台子。OK， 那台子是要干嘛的吗？那台子是小时候文文洗澡的时候，我们都在这个上面洗，洗完以后把它放在那个台子上面换尿布，就是包衣服这样子，哇。好，这样哦。所以现在他长大了，我们就没有在我们的那个洗手槽帮他洗澡。外国人都是直接在那种水槽里面帮小 baby 洗澡的，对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就想说，那就把它改成这样子，让他可以在客厅洗澡。那我们想洗手什么都很方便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做我们酱汁的部分。
是呢，噔噔，我们的橄榄油要开箱啦！这样子就是用一匙橄榄油。哎，我的刚刚的柠檬要干什么？等一下，柠檬是最后淋上去的。这样子是用我们的橄榄油一大匙，一大匙的橄榄油。嗯，我也想等，你帮我倒，我来倒。好，你倒。嗯，橄榄油好。橄榄油以后呢，再加一点味精。松露橄榄油。对，松露橄榄油，我们今天要来吃它哦。那是因为闻到松露的味道。哎呦，你看咪咪的鼻子很尖，这是松露醋榨橄榄油 ，Costco 卖的，275。的大便味闻的出来。好、哦，感谢你哦，那天的大便味闻的出来，好，再帮我加一匙味淋，一匙橄榄油。嗯，好，然后呢，再加蜂蜜，来帮我挤它，挤蜂蜜挤进去，挤。这样子等一下就淋在我们的那个干贝塔上面。我今天想把它蜂蜜用完，嘿，然后再加一点玫瑰盐，一点点就好，好，搅一搅，我们的酱汁就完成啦。里面玫瑰盐不要加玫瑰，再搅拌成的盐，不是，它是那个用玫瑰。好，那我们去把我们的食材都弄好吧，走，这个到我拿去，走吧。好了，我们要出去了，走。Hello， 那我现在要把我们的，我甲虫都还在睡觉。哦，甲虫要你吃东西。看一下我们的干贝塔怎么弄。把这个干贝整个都煎了翻面这两分钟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来组装我们的干贝塔，组装它。我想象中的就是我一个这个垫底，然后再垫底，然后呢上面铺上我们的杏鲍菇，然后再加一层我们的干贝，你看。那我们把它直接叠成一个就好了，叠成一个大塔这样子。你看，我们的干贝塔要近拍它，爸爸你帮我近拍好吗？因为我要组装干贝塔。嗯，好来，那就这样子，一层再加一层杏鲍菇，再加一层干贝。嗯，然后呢，最后淋上我们的鲑鱼卵，哇，就这样淋在上面。呜、哦，拍低一点拍它就好，拍它。哇，是不是很意式、很法式的感觉？哇，这个，哇，好啊！我的蔬菜啊，改我的蔬菜，哎，我蔬菜盘，嗯，哦，对，然后上面再放一个蔬菜，嗯，再放一个蔬菜，噔噔，那其他的放在旁边。好，然后呢，淋上酱汁，我们的酱汁。感觉应该很好吃哦，就把它弄一点点在旁边。哈哈，有没有像那个餐厅在吃的？我有摆盘哦。哈哈哈哈哈！噔噔，你看我的鲑鱼干贝塔，耶、yeah, ，完成。嗯，噔噔，有没有很丰富啊？耶、yeah ，嗯，感觉应该不错哦。好，然后呢？啊，那我们这个杏鲍菇也不要浪费，就把它放着吧，大家一起吃。嗯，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九珍蛤蜊。嗯，九珍蛤蜊，噔噔，一二三，哎呦，噔噔，哇！为什么九珍？米酒啊，米酒真的，嗯。然后把它加出来，那怎样？那它是用什么酱油？酒跟米酒跟酱油就这样就好了，酱油就很鲜甜了。嗯，你看这蛤蜊都开了耶，都好新鲜哦。好，你看还有一盘嘛，还有一盒，我再淋点酱汁上去。哇，好了，好，耶、yeah, ，我的九珍蛤蜊，噔噔，完工。一次拿两盘，噔噔，这个真的是很棒耶，看一下。对呀、啊，这真的很厉害哦。
干贝塔，来吧，试吃一下。试吃时间，噔噔，那你的那个椅子啊，要坐吗？你说你的 Elsa 椅子？自己想的哦。啊，我的柠檬，对，要淋点柠檬上去。嗯，太咸。啊哦，我就加一匙跟一匙的那个。我觉得用盐巴调味就可以了。所以连酱油都不用加，就加一点就好了嘛。这样变成有点像那个吃饭前有时候会上一些小菜。腌制物。哎呀，腌拿。哦。腌蛤蟆那种的味道。真的齁，对啊，你蒸应该是清蒸啊，一般的都清蒸，所以我才在问你说你只有加酱油。哦，你可以拿那个你相机给我吗？手机。可以拔起来。拍一个近照，来吃它。今天主角是它啦，因为我就是想要吃这个干贝跟这个干贝跟那个鲑鱼。哇，这样就可以看到它的样子。对，我看它的样子。背景有点乱。好 ，OK， 那请试试这个，噔噔。我看这是真的太咸。不是，应该其实不是太咸，而是你吃到那个是腌拿的味道。真的、哦？好吧，那下次还是不要用九珍蛤蜊，下次还是用蛤蜊来煮汤好了。我们来煮一个蛤蜊蒜头汤好了。我们要边吃边聊吗？你不先试吃看看这个好不好吃吗？这吃了就塌了。就塌了。好，就塌了。好，订阅加分享。